化成下列双重根号，我们可以知道这是 a 加 b， 这边的话是 a 乘 b， 那这边要一定要是2，所以这个的话是根号6加上根号减掉，那后面的话一样是 a 加 b a 乘 b， 但是要记得这是减号，减号的话就要大减小，